使劲！到我班了，你听课啊。等，行吗？陈荣起来了，他老不起来。没事，换你班呗。我先来，你先来呗。啊，行，来，挺住啊。你就这两下呗。来，换我。完了，BBQ 了，完了，我的。叔叔你好，我来找冬瓜。叔叔你好，我来找冬瓜去玩。就是这样。阿姨你好，我来找叔叔去玩。阿姨。说你上不打游戏的？等我一下，我打个 boss。你还打 boss？我告诉你！所谓富贵险中求。你干嘛呢？拆罐头。开罐头。哎呀。兄弟们，这是我们云南本人第一次来了台风哎，来台风的时候我们千万不要出来玩，万一有人。就像刚刚我跟你们说的哎，刚刚飞了，我现在飞的是小问题，如果是大问题的话，我们整个人都会炸。哎呦我的妈！真是拿主人没办法呢。只找到一边呢，主人吃。我要分手，你马上带着你的东西从我家滚，爬出去！炸！不是你吵呀？我们和好吧，我不想跟你分手，跟你分手我会特别难过。哎呦我的妈！阿姨，车里这么多女孩子，还有小朋友，你别抽烟了吧？服务员，这些多少钱呢？那他妈能叫服务员吗？这他妈是高档会所，听着点儿。taxi。春季里开花。闪光并没开。有人。